要出发啦！大家准备好了没？好，来，天天弯弯。准备好要出发了没？来，1、2、3。钟一等到响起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，带你吃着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带小朋友舞曲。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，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。当我偷偷看你，当我偷偷地想着你，像是深奥的问题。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，还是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？你说靠在我的肩膀有心电感应，说不清。来，小姐，来，1、2、3。好，往到那边，往左边，往左边，到那边一下。1、2、3，先叫3。好，到那边，尾的到那儿，3。很好，来，往那边，2、3，1、2、3。很棒，来，下一个，来，给我1、2、3。3，很棒，来，往左边，1、2、3，先叫3嘞。很好，往左边3，非常好，来，2、3，来，往到那边，先叫3。弟弟讲收起来，弟弟讲收起来。好，对，耶，很棒，过关了。天空会太暖暖的放晴，却又期待下一场大雨。我和你撑伞雨中穿行，收集每一个点点滴滴。喜欢你瞪着的大眼睛，对什么事情都很好奇。每天拿着苹果想定律，可爱到连吃饭都忘记。当我偷偷看你，当我偷偷地想着你，像是深奥的问题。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，还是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？你说靠在我的肩膀有心电感应。没有从乌岩角离开啦！大家今天开不开心？今天海水很漂亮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热带鱼啊？很好，来，我有3个问题问你们。第一个问题，后面那个石头叫什么名字？很好，它是台湾哪一个山脉的起点？非常好。下一个问题，我叫什么名字？很好，那我们下次再来玩，我们跟乌岩角说拜拜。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，还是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？你说靠在我的肩膀有心电感应，说不清又不像是梦境。我们的爱情是2颗星星眯着眼睛，还是命中注定我们会在一起？牛顿说过有种东西叫万有引力，我因为你开始相信那些大道理。我们回来啦！啊，大家今天辛苦了，来，我们首先跟教练谢谢一下。谢谢教练。好，谢谢你们，也谢谢你们今天来参加天天弯弯独木舟，我们一起创造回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